请问国中，你是不是有将王文英丢掉？我不但无事丢掉，请回连跳三级，哼，真是气死懦夫。请国中放心，这摆我来目的就是要丢掉王文英这个眼中钉。你有什么好办法？在下要做一件惊天动地的代志。真好，真好。是伫咧紧张什么呀？你袂晓算明仔载是啥日子？明仔载，七，要调子呢？嗯，守口如瓶，一问三不知呀、啊。知影吼？嗯。皇上啊，迄苏杭二州，敢真是遐尼好佚佗？唔只是我伫咧想的遐尼才好佚佗。以前我只有读过，什么西湖啦、龙粉寺啦、杭州啦、江南。讲到江南，醉月楼遐个家里啊，温柔又搁多情，对。哼，拢总替我你摇着。哎，王兄哪还袂来嘞？皇上啊，我摇若无唔对，恁永安一定搁要苏杭饮酒对无？唔对。我要去办一件真重要的代志，要看望向，有去镇守进寨也无。那呢，恁两个够约好啊？无，我要摕这张独角下旨来去予伊惊喜。我嘛要对。这个所在就是别话啦，那边就是红袖的你所谓去的所在，就是皇上团之下中。
什么人？姐夫，是我。请你来。姐夫，这是我替你准备的燕窝丸，你太小心吃。多谢姨妹，每一天都麻烦你，让你伺候，又搁劳烦高丽哥给我保护，真是受宠不起。姐夫，你莫安尼讲啦，姐姐伊无在边疆，我替姐姐伺候你，这嘛是应当的呀、啊。对啦，那也无看到伊高丽哥呢。嗯，阮拄好搬入府，一切拢还袂安排好势。阿姨姐嘛，你替遐个兵叔你安顿。姨妹，你住在家，感觉阁会惯势。真好啊，也毋过，姐姐伊坚持要守候三年，那无伊若是陪在你的身边，安尼毋着互相扶持，安尼毋是足好诶。姨妹，时候也无早，你应该去休困。好，姐夫你嘛较早休困。你呀、啊，放屁！你也敢讲你唔知影？
还是让我心烦啦，好在，在明日带金卫军四处查访，敢真是连一点啊蛛丝马迹都煞无啊！皇上啊，国舅国姨我拢真是找过，都无呢。我真唔相信，通天关九龙跑，这是生口生手，我就要飞去啊！好在，我上龙门岭。准备，哎，王将，没，也是卖酸的立功啊！皇上，王文英到底是什么人？王文英就王文英啊！对呀，现在海里已经是大宋的凋谢。应该用个故意嗲亲在天之灵。红尘一，也是十个。
心内有惊动，想要吃山顶的竹笋，啊，无我来烤几羹，摕倒转去。你等我吼。六姐，相公，六姐，六姐。我无伫诶这段日子，多亏你照顾娘亲，还阁有分担家务，真是难为你啊！迄是我应该爱做的。对啦，相公，你奈突然间走转来，敢讲你无去病惊？无，我有去病惊。不但我已经面圣，而且奉上良心大喜，封我为殊荣事成。你的红腮如今已经是大宋的雕神了，真是谢天谢地。相公，为咱故乡到汴京来回是要多久的路程？这无论是行水路，或者是陆路，至少嘛要一个月的时间。那呢？你讲白菜，我讲白菜。嘿，我什么时阵讲白菜啊？这离家就阿面包一个月嘞，讲什么富家面前又搁放寒，但不你是差是连杯是？对对对，你要了无唔对，我正是用杯倒转来呀。你骗我！哎呀，我一个好娘子，我为什么都爱骗你呀？王府。实在是太枉费，全家人愿意替你守孝心，就是为了要让你开创你的前途。想袂到你，我，哎，我到底是安怎？娘子，你误会我，你唔着听我豆豆我甲你讲，根本无爱听。嘿，娘子，你无爱听，我一定爱讲予你听。嘿，去做你嫂啦，娘子。好，我带你来上课。大仙奶奶，大仙奶奶，啊，一定是人听，去得罪你好过来看。大仙奶奶，大仙奶奶，开门啦！我得罪来查好啊，咱要来转来呢。哦，好。好，你去甲讲叫转去。天气呀，王后。我想要甲底下厝小整理一下，你先倒转去啦。哎，无咯，大少奶奶，这种杂车工课我来做就好啊啦。唔免啦，这种工课你袂晓做啦。哦，
不好啦，我先来等，啊，中昼我这个送饭菜来吼。好。安尼唔才对。平时拢对我上好，上疼我，啥做今仔日会对我生气？我哪会敢生气？我是伫咧气我家己无路用。用梅，你甲想看卖，月霞姐姐日夜操劳家务，每逢初一十五，搁爱上山为公公扫墓。要你咧，不但武功高强，会当保护咱全家安全，婆婆搁这么需要你。无亲像我，逐工伫个房间内无代志做，根本就亲像一个无路用的人嘛。无要做无路用的人，嘛唔免将家己当作是会拍手人啊。这种工课叫王婆去做就好啊嘛。玉妹，你唔知影，我一方面想要跟恁斗三工，一方面会当训练我的体力，日后若是有歹人。要来欺负咱，我嘛会甲你斗三工，保护宝宝啊！你要帮我对付歹人，保护宝宝，无像你讲的遐尼简单啦。哼，我就知影，你一定会笑我。好好好，红姐，你莫受气啦。你真心要练功夫，不如拜我为师啊！真是的，你要教我功夫哦。嗯，算你有福气，跟你讲哦，我从来就唔捌收过徒弟。是真实的，你真好。阿姆哥，我惊宝宝伊。你是不是惊宝宝不准咱练武啊？是啊，有道人家在这个厝内面，武抢人骨，若是传出去。就算咱王家的门风，咱来去找王家姐斗三工啊！伊一向亲民待伊，一定会当说服宝宝。嗯，咱来去找王家姐参详。我永远袂记的啊！今仔日正逢初一，王家姐姐上山为公公扫墓，根本都无伫厝。阿伯，咱来去山顶找伊啊！这个时间，月霞姐姐已经要倒回来啊！要不，咱先暂歇着，先伫厝内面练几套拳。伊若倒回来，我会当比两步啊，互伊看。安尼岂不是更加有说服力？我先教你基本步，伊起来只，我比互你看。好啊。比这么多，我看无啊！好好好，来，你跟我做。脚开开，脚开开哦。对啊，这是基本步，不是莲花步。就歹看呢。唔对啦，是安呢，脚都开的啦。哦，双双开，坐一个裤啊。安来的安内啦。
起来。哎呦哎呦，红姐，你卡细腻个啦。哎呦，无功夫吼，无像你讲的遐尼简单。你搁教我？嗯，来，咱过来。你先吃。无喏，我才是连腰，相公你吃。我吃。嗯。好好好，我吃。来，牛仔，你嘛吃一嘴。无喏，我没腰呐。来，我给你吃一嘴。对哦，来，搁一嘴。吃。我来吃。要不你一嘴，我一嘴，咱两个吃了较袂大辛苦。来。对啦，娘囝。我无伫个这段日子，你家妹甲阿娘相处应该真好才对。嗯，真好啊。安怎？你是惊我会受阮阿爹的影响，宝宝对我有成见是？宝宝，这毋是迄种人呢。对对对，算我担心是道理。对，你听，以后我逐工夜晚拢会当倒转来陪。是你哪会用呢？那也不用的，我有德罗马压行千里，而且哪怕路途遥远，我用的是上条面棍，暗时用的倒转来陪伴你，安尼你就袂寂寞了。嗯，我感觉你安尼做对两位小妹是真无公平啊。确实，我对因两个是有亏欠，但是万一消息若是走漏出去，哇！明的明一点，但不暗的，你嘛应该去甲伊看。哎，我一个好女仔，我哪有遐侪时间这看遐看，安尼要哪看会完呐、啊？嗯，刚讲连宝宝，你嘛无想要去甲看。母亲，我是无用啊，无去看的，但是我思处回乡。算是畅缓国法，安尼是非同小可。哦，你免去看宝宝，那呢，我就来去请宝宝看你。嘿，等下，你也敢要去甲母亲讲啊？你敢？我想那唔敢。好，你若泄露我的秘密，我就……中饭。我领尿，我领尿，你个泄。Thank you.
这不会去佚佗，哼！这个重色轻友，好色之徒。不对啊，王大人不是三位车车，啊，哪能四个人骑去车尾，敢飞去？你敢知又搞约定，我方免调一日，伊要来带丁去出游。竟然言语无信，好，我看明仔日炸掉，丁是要安怎个处罚？这是叔叔，也不是公叔啊，啊，你还要搞处罚？皇兄，王大人年少得志，啊，你搁这尼啊器重伊，将来哦，一定是国家的栋梁啊！你哦，应该好好珍惜这个人才啊！你搁伫个替讲话，好在我问你，你有深交的朋友无？有啊。那呢，我问你，你怎会常常去想到伊？伊的形影时常伫你面头前出现呢？免哪会啦，搁安怎深交的朋友嘛是有代志才有联络，那我的形影常常浮在目睭前。原来民间感情就是如此的淡薄，但怪王天对丁连一点么关爱都无，可是丁偏偏对伊。皇兄啊，好用心啊啦，菜拢冷啊呢。我甲你讲，袂枵，无爱食啦。皇兄，皇后，你是不是找到九龙炮？皇兄。我就是听何才讲，你为着九龙炮的代志，未食未困，安尼那是伤到龙体，是要安怎？大人，是，皇兄，今晚宴罗梅是臣妾特别为你准备，来，你试看咧吼。我都甲伊讲未枵，都无爱食。皇兄。这碗燕窝糜，你若是吃落去，心切就会替你想明天早朝穿戴问题。皇后，是不是九龙炮你去找到啊？好，那呢我吃，我随吃给你看卖。真香。好吃。我拢吃完啦，九龙炮嘞，来临是。皇兄，其实那领通天款九龙炮，信息是找无到。这领是去年为你做的，你无介意迄丝，我是想来想去，也是暂时穿这丝比较较妥当，你讲好无？好好好，无鱼虾嘛好。你看我话咧，有像是一国之君。是花蝴蝶，叩见皇兄万岁万岁万万岁。免礼免礼，谢万岁。我告他。
你做得真好，老夫坦荡死。你倒等于甲我文生心如讲，叫伊爱加用一点仔心，等待时机的时候，就用去行动了。是，也个，搁耍落去，咱应该安怎对付王文英？兵国长，暂时先甲方殿官九龙炮放伫太极头，国长则搁推荐王文英去遭罪。那呢来，伊吹到马爱死，吹袂到马爱亡，那呢伊就死定了。妙计，妙计啊！兵国长牛牛驾到，快请。是，我告他，你暂时行路。是。我跟你讲，阿爹啊，原来通天官去救龙袍是你偷的。哎呀，我一个乖查某囝，到底是你惊啥？咱大事若是成功了后，你就免搁再伫遐后宫，甲人争宠受人凌辱咯。杨哥，根本你不要妄想伊。有啥物通好惊？到时阵。伊还阁在向老夫磕头求命嘞！乖查某囝，阿爹有一件代志需要你去替我办。什么代志啊？你爱我，对王文英。红玲的剑法都练得真好，多谢宝宝的夸奖。宝宝，我你这练功夫，你别怪我吼。不会啦，以前我是真反对文英练武，也不过到后来，伊生存迄个乱神插子出现，予我目睭金金，看到相公伊，相公。教教搏一日啊一日，拢予因抬死。迄个时阵，我都已经改变主意，认出你练武，好好练。练武是防身，咱以后都免惊生存，阁派人来找麻烦啦。宝宝，我回来。嗯，管好姐姐，你今日来叫我回来。是安尼啦，我要回来途中遇到一个人，讲是相公的王聪，佮交代王福相公为惊啥寄回来的家书。真是的哦，王福啊，紧摕来我看咧。嗯。华小姐，啊，佮有阮的批。有啦。不亲带领七下。久别自然不胜思念，即次海里文英赴京途中，历尽千辛万苦，幸有贵人相助化险为夷。如今的海里不但上条面圣，而且也得到一官半职，希望母亲唔通担心海里，你本应靠拜。相公。宝宝，二妹甲三妹，你有看到啊？那呢，你会当安心回汴京咯？你是在想什么？敢讲有什么代志，搁予你袂放心？有囝，我问你，阿娘是不是真是对你有成见？
无啊。翁哦啊，翁哦。客栈红香，出入何止作弄？这分明就是阴谋。冰灶红香，新闻领子找回通天关九龙炮，林秀峰你为金车，大天出巡，找回通天关九龙炮，再次将王府剑一靠，胜仗后奏。是遵旨。自从那个欧文英出现了后，红香对欧强的嫔妃就不闻不问，置之不理哦，有这么严重？拢有看到，那呢，你会当安心回汴京咯？你是伫想什么？敢讲有甚物代志，搁予你袂放心？汴京，我问你，阿娘是毋是真是对你有心计？无啊，是爱我安怎讲，你才会相信我。我来啊！你赶紧离开，不然我发现了。娘子，王后哎，宝宝，你找王后，什么代志是？我是要甲问讲，送过来迄个人是倒位？啊，不过王后已经离开了呢，伊讲下暗要留在山边的小屋。宝宝，你看，客厅的恭喜先生下官。这个官台，若无我今天是要怎样上殿呢？王文英，现在这件代志，以你的看法如何呢？王天，
定两炮为实，虽然是甲你无关，也唔过你免调职哩，你总是明的，无关心着朝廷的代志啦。秘情地错，嗯，客栈无相，出入何止作路？这分明就是阴谋。以老臣的推测，这一定是要图谋不轨，才敢如此的猖狂。禀奏皇上，邱相上猜测是对的，无定真是有人图谋不轨，想作乱。启禀皇上，为是通天关九龙炮嚣翻无常，请皇上即时派人找回通天关九龙炮。哦，以将军之见，朝廷文武百官许多，什么人有这个能力担起这个责任呢？这王国忠，以你之见，去找皇上。王文英、王大人年轻有为，足智多谋，苦堪性命。禀奏皇上，请问你去找回通天关九龙炮。文英啊，文英，你使太大胆，一种的胆量你怎担得起？你明仔用得起？你是来输点太担心嘛？禀皇上，我不能做这事，万一代志还无清楚，如此的胆量，恐惊的。邱丞相，你敢是时时刻刻俄罗斯现在在地过年嘛？而且一多出事，就受到皇上的气量。被封为苏龙使臣，伊替朝廷做淡薄代志，切嘛是应该啊！皇上，千万不可！安怎？你是惊你的现在办事不了，做来失信之下，所以想要贪污一事？范国忠，你我知。梁卿，好了好了。是。汉人的，好不惭愧。
这叫做塞翁失马，焉知非福。刘先生，你这摆讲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我无奈拢听无啊。有人要陷害伊，反倒倒来煞水孤身啊。哼，各位大人啊，恁替我评一下哩。若有台语高声做亲切，阿你敢算是下意啊？那这你心内明白啊？邱准，你假你用官刀，我跪我当牛，那是知罪不犯我罪。你唔通以为你是圣上，就用强势欺凌？哼，我这无像别人，靠一个老棍，福音三代。刘尊，你是要做啥？高峰大人，国强，您这有何苦啊？哼，以后只要有你刘尊出现的所在，就无我帮侬。哼，国强啊！高峰大人，你有何嘞？那参照这种人啊，不爱驾驶，难消我某某怨气。诸位大人，宴席拢已经准备好，请上座。来，请，请。上，高峰大人，请上座。唔免，不然啊，你三有车车，拢无伫边行，夫妻夫妻两地，你又阁无通去照顾，安尼敢是办坏事？伊在故乡代我守孝，也守孝老娘，到时阵我自然来甲接来边行。是安尼啦，好人的母亲思虑深切，所以老夫派人送花去广州，希望好人的咱个爹家，心说会当来照顾你。我呢，老话咧错，你袂歹就接受好。飞大人，老公讲，客人请在大人，帮飞娘娘白话到有请。你唔要紧，邱先生，好讲讲，恭喜王钦车，贺喜王钦车啊！皇上有考虑，爱你即刻到紫霞宫。皇上啊，要我去紫霞宫。是讲，
一个步行，一面观赏花景，一面活动我的筋骨啦。唔准任何人对我后面吼。是。好笑。霍公公啊，我应该安怎做才好啊？紧对啊。那呢，皇上伊是去，一定是去拜花楼啦。到底是什么人要请客？莫非是万岁？嗯，我就给你看你要请什么贵宾啊。我问你，二人呗？落来马上来去看麦啊！哎，慢请。王文英若是到位，就禁止所有人进入百花楼。也可有你进去去请皇上来到百花楼，知影无？是。王文英，我才看你得意外久。皇兄啊，我就知道你一定在家，王兄有在找我，哇，找到我着急的呢，足紧张的了。哼，我头刚要知讲找无人的滋味是甚么款。皇兄啊，我看吼，安尼嘛算讲有解听法啦，啊，别搁计计较，我来去叫伊回来吼。就是搁予伊继续找，对。这叫做以泪还泪，以泪还泪。皇兄啊，你的讲啥？我哪能听无？伊啊，有一天，今日是乌兵，火比起来，火四个拢找无，海底嘛爆落山坡，你知？哈，你爆落山坡，还有要紧无？主神保驾，一点仔伤痕都拢无。哦，皇兄驾到！贵妃哪会去请皇后？臣妾叩见皇后，礼礼谢皇后。皇兄嘞，皇兄无在家啊，可能在紫霞宫啊。皇兄不是拜宴，你为了王钦差。不是啦，这一切都是臣妾安排的，跟皇上无关系。是安尼哦，哀家，我来参加一份。皇后，你功不繁忙，你哪有这种闲情雅致啦？我是想要看迄个会当迷住皇上的心，使皇上念念不忘的王文英。皇后，你若无讲，臣妾嘛唔敢讲呢。自从那个王文英出现了后，皇上对后宫的嫔妃就不闻不问，置之不理哦。有这么严重？嗯，你甲想看卖咧，那个王文英啊，出世尚未满载，官位就连升三级，什么又搁受封最钦差大臣？我咧想啊，伊甲皇上之间一定有啥物微妙的感情。陪伴皇上多年的老臣，心肝若无嫉妒作怪，这件代志哀家会处理。你先回金华宫。皇后，阿哥这破白线，我的意思，你想要违抗吗？臣妾唔敢。要哪呢？唔快回宫啊！
亲切告退。母亲，文武相全，在地面前，敢讲，伊是要来辅助大宋吗？我今仔日要好好看一下王文英，伊究竟是什么人物？那请客人先走，当客搁留伫壁破楼，啊？我去买车。这搁较奇怪，王景是安怎去壁破楼？哎呀，那去无着红药是要安怎？我嘛唔知影，啊无，咱即马紧去壁破楼啊！哎呀，讲你戆仔就是戆仔。咱若去碧华楼，红娘若问起我，我要用什么话应？这个大事看起来真复杂，咱也是等来去紫霞宫，拜茶拜茶。靠近，是红娘娘，王金车已经来啊。王金车，红娘娘娘有请。红娘娘娘。神王文英叩见红袖娘娘千秋，你就是王金车，正是。酒菜定了，请上座。啊，敢问红袖娘娘，万妃娘娘伊万妃有代志，先回金花宫，请。谢红袖。王金车，哀家敬你一杯，愿你出行顺利，不负使命。神不敢，神会敬皇后。王金车，还未出事以前，就跟王上有熟识吗？不瞒皇后，是有一次，皇上未好出巡。在中间例行见过皇上一摆面啦。要哪呢？顶次皇上发调，就是跟王金车斗阵吹油戏。哀家爱你讲实话，回禀皇后，臣不敢欺言。当时例行回乡祭祖，尚未发调复旨呀。王金车。哀家只是顺口问你，你也免这么严肃。我只是要让你知影，如今你伫个皇上心目中的分量，是比嫔妃甚至哀家，佫较受恩宠。皇上时时刻刻都伫个思念你呀。臣皇上，臣不敢动。皇上年纪，动心力量，王金姐有机会接受皇上。不妨多多开导，请皇上以国事为重啊！是，微臣知我应该安怎做。王庆年少出世，又受皇上恩宠，难免会惹人嫉妒，背后私德。哀家愿你时时小心，处处提防。谢皇上。大家再敬王庆车一杯，会敬皇后。靠近皇后娘娘，皇上有旨，爱王庆车立刻到紫霞宫。万岁万岁万万岁！
你三位夫人无伫咧边疆，是在家乡伺候家庙。有这个代志，你哪拢唔捌提起咧？言理无信，害得丁嘛！王兄，顶面玉佩你可有挂在身上吗？皇兄，上条挂玉佩，阁毋是真无适合。哦，那安尼你回复就无挂咯？有，当然嘛是有挂。今生今世，玉佩是绝对袂离开我的身上。敢真实的？兄啊，这是私事，并非是公事。何罪之有？起来，下奉上开印。王兄，金凤，你为金车，你可知影目的何在吗？未曾知影，但是这件未曾无得完成使命，找回通天关九龙炮，又完难度死罪。王兄，你唔免紧张，通天关九龙炮。找有找无，这并不是真重要。点早就派人去定做了。最重要的就是，何在？在八秀宫外，点不见任何人。遵旨。哦天啊！最重要的代志就是你有德龙嘛，随时都会当天空。咱能够利用德龙嘛，去明察暗访。那有什么好歹的代志，你种种拢家己记载，替皇上多担忧代志啊。对，新存苏州机关老想要造反的代志，我应该趁这个机会禀奏皇上。苏州机关老也不足作为谋反的证据。就凭新存在这人欲行大局，除非朝中有大臣接应，那无凭你一个能力不足。禀奏皇上，口上上讲了无唔对，朝中可能有人多谋不轨，皇上你不可不防啊。那呢，我来依赖着王兄，要唔过最重要的代志，你都爱找着确实的证据。臣遵旨，要阁有。你千万爱记，不管你伫咧什么所在，初一十五啊，上吊的时阵，你一定爱来记定，定会住伫碧花楼等你啊。神准旨，好咯，唔免搁再关心之类啊。哎，好在，毕言书哦，皇兄啊，啊，免毕啊，红妞妞妞已经为子阿公来啊，红妞来，哎，对，听啊。多谢皇后受问起你什么代志？皇后伫咧怀疑皇上你失调多日，都是微臣带你出游啊！你该承认啊？唔承认敢会用诶？哎呀，王兄你实在真糊涂！你该承认，安尼影响到咱以后。皇上你放心，臣绝对袂不打自招。嗯，安前路我肯退掉。是。臣叩见皇后娘娘千秋，连连谢皇后。臣妾叩见皇上，爱妃平身。谢皇上。
爱妃啊，你掌管朝阳，武艺天下，已经都有够无用了，你何必去和你无用诋毁了王卿啊？皇上日理万机，心切会当为皇上分担，嘛是应该啊。哦，啊，你来这是有什么代志啊？啊，万寿宫李母后关怀赈灾的代志，叫心切来问皇上赈灾情形如何？定州赈灾，孟玉，哼，没事，紧给我叫王文英。你哪在？那是出来，我就惊是点、啊，是皇上，叩见皇上，叩见皇上。别嘞别嘞，私底下唔免关心之类，紧起来，谢皇上。皇上，皇上啊，今日你又是初一，又是十五，为什么你会来找微臣呢？今是要来证明一件真重要的大事，因为。到底是什么重要的事？我是要来证明讲，孟玉是不是有去这个郑州去赈灾？要查孟玉是不是有去郑州赈灾，就微臣来办就好，何必多劳驾皇上啊？也唔过孟玉伊是皇亲国戚，王庆你是无多对付。哪里皇上，嘛是爱等免调之日才有法度办案，何必就急在一时呀、啊？急的并不是我。是万寿宫李母后在调集，我看王庆啊，你也是严格斗阵来去。皇上，连夜办案，明日早朝定殿，你会无精神啊？啊，袂啦，袂啦，我精神真好，我也是爱你去严格斗阵行。皇上，微臣不敢。啊，你唔敢？嗯。啊，总是丁要求你嘛，行。皇上啊，你唔贪为难微臣，就算微臣要求你啊。莫在你求我，我求你，也是爱跟我行。哎呦，不要！不要！不要！我真惊，我真惊，你那边转，别放心。我停停停停停停，叫什么？我跟哪一张？啊！你看，皇上，臣何家不周，罪该万死。咱今嘛不是脱险咯，兄啊，咱赶紧赶紧来去郑州。什么？皇上，你还阁想要去郑州啊？当然啦、啊，讲行就爱行。臣遵旨。嗯。
连州甲杭州相比，讲起来实在天渊之别啦。皇兄，你唔通忘记，咱是出来办案，唔是出游啊。嗯，家庆你斗阵出来伫办案，另外讲是一件，一件唔离过。嗯，一举两得啦。哎，您讲了无道理啦，应该是一减二个忙啦减辛苦啊。哎，伊即马是咧讲啥？皇上，你听无啊？即句就是民间的俗语，意思就是……嗯？哦，哈哈哈哈哈哈！兴起这个人，应该你知影才对。嗯，微信已经有线索，皇上请看。靠这个表，无查微信，就当抓到这个人啊。金正杰有想过，如果你人生三劫，这道理的人是难免。我是爱护你，反倒倒来说害着你啊。皇上，只要是牵涉到我王文英。任何的困难，我都有法度承担。只是皇上，你未服子孙，万一若是走漏风声，未是那打得起这个罪名。放心，你放一百心。你看这是什么？是圣旨，是独角下旨。你有这个独角的下旨，还阁是你的保身符，就算天落来，嘛有点卡甲你提嘞。谢皇上，兄啊，你又搁袂记啊？咱私底下是不用军心礼仪啊。小瓦匠哦，小瓦匠，什么叫小瓦匠？是一种真好食的物件，真好食，嗯，我一定要食。皇兄啊，这是民间才有，而且这有一个来源，你敢有想要听？哦，当然我要听，你讲。在战国时代，有一个诗人叫做屈原，一刀被刀刚离世，那个时阵的人恐惊鱼去吃伊的尸体，所以才将饭甲菜包包的做成肉粽，等落去江中。后人为着要怀念伊，在五日节的时阵，就包肉粽以表示敬重伊啊。哦，马上可有这蛋糕啊？嗯嗯，确实好食。皇兄，嗯，这只是一种传说，也佫有一种的讲法。好，你佮我讲，我要听。伫个唐代，黄巢造反的时阵，百姓为着躲难方便，就将这个肉粽当作三顿伫咧食。啊，有安尼啊？嗯，听啊，民间的蛋糕你佫捌袂少哦？啊，哦。奇怪嘞，啊！我卖肉粽啊都唔知，啊！恁两个读书人，我知影遮济啊。当然咯，我食了。哎，公主啊，你要搁食？是啊，不用搁再食诶，因为这肉粽是自备包诶，食伤侪会胀气，胃肠会真无爽快。我唔捌着，我胀看卖啊。哎哎哎，
无分哦，啊恁拄哦，一人食一粒，爱一粒五分钱，来，钱先摕来，来，有够无？哎，免遮济啦，免遮济。孙女你老嘞，安尼哦，多谢，多谢，啊咧提起都有啊啦。等你是安怎安尼啊？无，你买一粒尔，较济我无卖啊吼。啊你这卖肉，怎搁惊人大吃？啊恁这是外地来的哦。才唔知影才会经营啦！啊，恁若食会着肉粽哦，是恁的福气呢。迄有个人有钱哦，都还阁无地吃哦。哦，来，恁这百姓生活是安怎？这百姓大家生活足可怜的啦，饥荒哦，又阁洪灾啦，大家是叫苦连天哦。迄若要食的物件哦，拢会对外地送来呢。啊，外地送来歹食阁贵。我做二妹哟，大家都叫苦连天咯、哦。哎，敢讲恁本地爸母官拢无为百姓设想，哈？讲这做官哦，哎，含皇帝哦，都会骗人啊！你咧，我大早见到毛丁咧。金芳，你回来啦！芳啊，你回来啦！哎，大早了，竟然敢接到本大人，大人啊，我来去。你爱我去掠房约着，也唔过咱身躯边也无一兵一卒，我都爱去保护你，那有法度掠伊呀？我是安怎，那要叫你上京去伺候文英无？我就是在文英还未报仇之前，无要和伊甲月下见面。什么人叫伊是新村的查某囝？你是讲倒一宫的狐狸精？哼！他唔知影，就是即马朝中的大红人，钦差大臣王文英，文强都爱处理这件代志。文英全家是名贵人，王新娘家冤仇是愈结愈深。德龙马载着皇帝出宫朝，林宗欣赏文英是真优秀。君臣两人是失计由，占望浮生半日忧啊！太平盛世无烦恼，干柴雪无断起风波。花蝶的轻功，翻案功夫好，两炮红冠胖皮是如何啊？孟凤要陷害文英打罪过，文英只好大天遵守是受苦劳。君臣两人民间查温情，乃知影滨州的百姓日日来受苦刑。皇帝本该是受人人尊敬，百姓竟然怨叹恶人生啊！来，恁这百姓生活是安怎？这百姓大家生活足可怜的啦，饥荒哦，又搁洪灾啦，大家是叫苦连天哦。迄若要食的物件哦，拢会对外地送来呢。啊，外地送来歹食搁贵，搁足恶味哦，大家都叫苦连天哦。啊，敢讲？恁本地爸母官拢无为百姓设想，哈？讲这做官的哦，啊，含皇帝哦，都会骗人啊！你咧，我大胆，见到毛丁咧，哼，卖肉粽，你是安怎用个伫咧背后骂皇帝啊？骂皇帝，啊，当骂青骂万哦，骂伊是南山的啦，当你咧跟人做什么皇帝啊？做甲叫困去也唔知啦，迄官员乌白派啦哈。什么叫做万国姑啦？那什么万国姑来这要救灾啦？根本不是来救灾啦，都是来这哦，你来糟蹋阮啦，拢在欺负阮嘞。阮这百姓大家哦，叫可怜，天有够可怜的啦啊！老夫你啊，你是要可怜的啦？哦，你有听的无？这嘛一间啊，一间啊，一间店家，这嘛是受害者之一呢，足凄惨的，搁足可怜的啦。你去问伊啊，我不爱讲啊啦，我要过来做生意好啊啦。哎，小，哎，小巴掌哦，别巴掌，你别巴掌哦。还爱做生意，那我都跟咱讲遐尼济。巴掌哦，那无论如何直接来去问伊啊。哎，胡兄啊。开门，开门！你什么人啊？啊，进来开门就是啦。你是来创啥？阮家的猪肉甲猪牛拢互你掠掠去啊！阮家老猪牛嘛死在遮，啊，你到底是想掠哪？啊，无拢甲我掠掠去好啊啦！
哎呀，你误会了，顶是来的。我是调停派来，你有什么冤枉，你就尽管讲。对对对，你紧跟我讲，我会当为你伸冤。是安尼哦，好啦，老公叫陈忠，我的主人是陈启源。人家像你主人，给我站出来！是我，小人这个电梯王，请问这位大人，小人敢有得罪一事？得罪我？我那是当今朝廷派镇州赈灾的办国库，这届是奉皇上的命令，特别来镇州西牛。安怎？你伫这报喜西牛，是想要抢我风头？啊！是要甲人讲，我帮国父办事不力。初民唔敢，国父请息怒，皇上临命，特赐赈灾，这是镇州百姓的福气啊！哼，看来我这话是白来啊啦！恁镇州有钱阁有粮，也阁有你这丁大神人落身好事，我看我阁会当替皇上省一条赈灾生粮的钱啊啦！来人啊，咱行！是，无啦，国父请留步。小人是心软，唔只会分粮赈灾，凭什么甲国父你作对啊？是啊，我唔敢啊。哦，那你的意思是讲，你伫只报喜的粮食绝对无问题哦。这万一那是有变性，食了出什么差错，这个责任。是你要打死？是，小人唔对，那呢赈灾的代志都落还国父哩，国父啊，你那无去言，无来阮的寒舍，放一杯啊茶好无？有叫，你叫准备，国父请。为百姓所做的代志是尽一点仔心意，绝对唔敢甲皇上争辉。若赈灾代志，就由我国顾虑咯。嗯，真好。那呢，你着将这届要赈灾的银两拢总摕出来给我，这件代志就交予我专权处理。这安怎？无啦，万人代志听你的就是啦。请您坐。嗯，金芳，恭喜金芳啊！连你嘛是跟阮，来人啊！你要再喊等于是。慢些，阮天家三代向先决定，阮在我身边回报，我老公去告伊无冤，告我，我求你，你若真是一条的了，要无你也老实，你放我一条，跟我辛苦好无？我是梁医生，老头帮我送下。我被抓，把抓少年呢，放开哦，放开！老师傅，好棒哟！
到证据啊！王兄，听真。你实在真爱多管闲事，即卖连姜来甲姜外你都分袂清楚，你爱我去掠房约着，也毋过咱身躯边也无一兵一卒，我都爱阁保护你，哪有法度掠伊啊？也毋过田中是上好的证据，王兄你爱甲我想办法。即卖天色起啊，要不咱就皇上。被破处啊，就要抬明天走掉。上丁州进寨，亡国故不但大呼一首，欺压百姓，乱手民力，民警奏将在此，请皇上过目。皇上，请过目啊！启奏皇上，请皇上千万不可听信包拯乱诈，我李邦彪一向规规矩矩，尽忠职守，此事绝对是有人乱做是非，想要陷害我李。这皇上千万不可听信啊！王太师，敢讲是本官入奏是非不是，你唔通含糊无理。好头，这个皇上是无中生有啊！我有充分的证据，唔管你情节，这拢是事实。你皇上啊，皇上啊，卖茶，卖茶。
奉上。知影有刺客侵入微臣府邸，想要行刺微臣，请奉上做主。这也太大胆了。好，便你即刻到兵部领五百名的守卫，即刻就去抓刺客啊！下注龙吟，将军啊，有事来找，无事退班，退班啦、啊！万岁，万岁，万岁！万岁万岁你到底是阮瞒我什么？你就坦白跟我讲嘛。无啊，我哪有啥秘密，还阮瞒你啊？还佫讲无？明明迄间花蝴蝶来行刺，几乎佮皇上走入迄间房间来，然后你一入门，因都拢无看到啊！你到底是你变什么把戏啊？敢讲因会飞天，会撞地？那你的意思就讲，皇上佮几位失踪是我的恶作弄啊？笑话，这话若是别人伫乌白讲，我就准拄煞。你是我的某呢？啊！你哪会？唉，人就是歪有别人胡乱讲嘛，所以才会先问你啊。要不人会认为讲是阮阿爹生存派来的干涉，搁到迄个话哦，踮你里应外合的。啊！你说愈讲愈离谱，你也这么个乌白想啊？你放心啦，代志无你想的遐严重。哎，所以你是想怎？你若无老实跟我讲吼，我第一就卖你哩。卖你就卖你。天子大人万物。你看，大人回来，啊，徐总在倒。大人。姐夫，你平安无代志啊？谢天谢地。啊对，姐夫，你巴肚一定做枵的吼，我来传一挂点心给你吃。多谢姨妹。但是花店可以走起啊，上可惜的是一点线索都无啊。我已经找到线索，我有摕到伊乌特标。花店是新俊的手下，伊既然敢来遮行刺，那呢，咱阁要小心提防万一。但是我看为着你的安全，我也是请我的大兄郭小文来保护你啊。你放心，皇上已经遗书五百名的护卫，现在。我最担心的是故乡全家人的安危。顾立功，你是不是要立刻去帮府查看动静，迅速汇报？是。请，我这次保镖来到广州，有看到一个人黄追杀，伊交代一张批，原来是邱先生要给因查某囝的批。不然在背中有写上公父亲复职也上条记军，现在皇上良心大喜，提防苏龙事情。阿爹身体欠安，希望我恢复一撮。也唔过啊，爸囝是骨肉前亲，这也难免。伯伯，我感觉应该让皇姐回去边疆照顾伊的乡亲，顺续伺候相公。无喏，伯伯，三妹武功高强，应该真正保护相公，这是上适合的。皇姐，不应该是我去，应该去的人是我和姐姐。哎，好了好了，你们搁点么咧小体，挂住又怕什么？教官啊，啊，上坡那个人呢？上坡人已经死了。啊、哦，死啊！嗯，请王家在这个广州是不是有跟人结什么关系？无啊，相公在世时是跟这些乡民和睦相处。那我有了问题，幕后的指使者就是心准。是新准，那呢？伊的目的何在？我的心，伊想要切断王家到边境的通信来往。新准，你实在有够浪荡。
听讲王大人进京了后，受到皇上恩宠，伊既然做官，应该将心存所作所为，好好向皇上禀明，为恁王家报仇雪恨才对啊。是不是又发生什么事？也是阿娘对你怎么想？无啦，相公，你不能乌白要。妈呢？我回来你应该欢喜才对，为什么你还在流目屎啊？我一定是看到你太欢喜，所以不才流着欢喜的目屎。流着欢喜的目屎？相公，倒来的玉佩这么水，什么人送你？什么人送我的？狐狸妖啊！一定啊，是京城内底贵个千金，看佮意相公你，送予你定情之物，对。哦，我以为你拢未吃醋，听你拄则讲一句话。原来你也是一个大醋桶啊！正是嘞，我不是讲过，家人家福气啊！哎，好了好了，我王母娘啊，娶三个妻妾已经有够了，我也未再自找麻烦了。但不过，你也未跟我讲，到底是什么人送你？是一个查甫的。查甫的？嗯。按你讲哦，都奇怪。这有什么通好奇怪？你敢知影？送我玉佩这个人，就是一条天子，当今的皇上。是皇上所赐。嗯。我甲皇上虽然是君臣，但是阮的感情已经超过君臣之称，而且嘛不应算是亲兄弟，迄个感觉应该是。这种真微妙的知己之交啊！那你讲起来，皇上是真恩宠你了。何止是恩宠，皇上为是通天官九龙袍，朝中的奸盗想要陷害我，却颠倒我官位步步高升。皇上，你是先斩后奏的尚方宝剑，娘子，现在你的相公已经是大天出巡的钦差大臣，你是不是有欢喜啊？欢喜，我真欢喜。先斩后奏。娘，你是伫咧想什么啊？相公。你跟我姊伯未婚，身为夫妻，你敢会后悔？后悔？这边哪会？你为着我牺牲你家己，历尽千辛万苦，我颠倒会更加爱你。我实在真有福气。娘，你是安怎？今仔日突然间问起这个问题，敢真是厝内面发生什么代志？
方才看你泪流满面，又果是心事重重，我就伫咧怀疑你是不是有什么代志伫咧隐瞒我？相公，即马你已经有能力为王家报仇雪恨，为什么你哪会无去做？这个问题我自己能解决，你不用担心那么多。娘，我连夜赶倒回来就是为着要看你，咱还说这么好。哇，真忝真辛苦，想要来去休困一下，明仔载我还赶回早朝啊。风采宝宝跟高大哥在说爱相公向皇上告状，为王家报仇雪恨。相公，敢会是顾虑着我，才会无安尼做？我是不是应该爱代义灭亲，了却王心两家的恩怨？相公，你答应我，将你过去的作文写成证书，向皇上告状，好。我一时间嘛唔知要对倒写去，哎，连讲才阁讲啊！要无安尼啦，你念，我来写。哎，起来。哎，娘子啊，你今仔用暗到底是安怎？你紧念啊！爱我念，爱我念，我就念嘛。要用心念。念较慢的，你就写较紧的啊！往路的秋仙啊，去认亲也真正相见，假相知。
心存，阿妹来出完痛。啊，娘子，娘子你想啥？你精神啊，娘子。姐姐，你困觉未？小明，哎呀，公公啊，骨头姐姐已经困去啊。哦，那安尼，咱卖甲吵。哦，啊是你写啥呢？我啦，确实是一个知书达理、大义灭亲的好媳妇啊。也不过，伊若是愈安尼做，我着愈担心。家在广州甲京城路途千里，无论若要倒转来是无遐尼简单。也若无，伊若知影我啦要大义灭亲的消息，伊绝对要太心存的做袂落手。那安尼，咱王家要报仇雪恨的日子，都更加遥远。不过，相公袂遐尼糊涂，你莫顾虑遐济。好了，我是安怎那要叫你上京去伺候文英无？我就是在文英还袂报仇之前，无要让伊甲月下见面。不过，月下姐姐是无辜的，安尼对伊真无公平。不公平！敢讲心存对咱王家就有公平？什么人叫伊是心存的查某囝？你别让我这种的想法，你如果来想，害你要安怎放心去变囝？娘子，是我啊，相公，你唔通放我一个，你唔通离开我。新的通天宽叫两口，足水的呢。幸福金里用相思养破泪珠，缘分好鸟飞舞呀鸟飞舞，玲珑雪地金雕塑金雕塑。九龙头已经做好啊，应该就爱命人送去皇上过目。姜碧，再来。
命人去请何公公来朝阳宫。是。皇兄，皇兄，敢不是在本地你这朝阳宫内底啊？哦，我才想要问你嘞，皇兄敢不是迷恋在你的金花宫啊？皇兄，你敢冤枉啊啦？自从顶一摆老皇兄失踪开始，真正就一直皇兄。我有一颗布，皇后，你要替我做主了。好啊，别哭啊，有什么代志，跟你讲啊。皇后，不是讲是吃狗胃啦。这段日子以来，皇上除了林调以外，其他的时间都不见踪影呢。你都够细腻的，假是讲哦，皇上。现在不知道要倒一只狐狸精给卖去，你是说倒一种的狐狸精？哼，他不知道，就是现在朝中的大红人，钦差大臣王文英。王文英？是啊，皇后，我如果说你绝对不知道，听说皇上若是看到王文英就嘴笑目笑，是满面春风，他两个人啊可比是一对点去，不准在背后批评皇上。皇后，现在不只是我一人在埋怨而已，后宫所有的嫔妃和才人，他每一个人都亲手强归，今后唉声叹气，他的口声是比我们大声的。皇后，你掌管朝阳，可是讲你若无要出面来主持公道，恐惊哦，我讲是出问题，出问题。嗯，皇兄都爱处理这件代志。皇兄，哎呦，皇兄啊，啊你是走去倒啦？我四界拢找无你，伫遮等伤久啊，唔吃倒运气咧。什么代志咧？你看，这新的龙袍已经做好，绣甲偌水的咧。明仔载早朝哦，你若是穿这束，王金星一定会惊喜的。伊想讲哦，你将龙袍已经找到啊。讲你讲，你又搁唔承认？找龙袍是王庆的责任，我若穿新的出现呢，敢是去予人议论纷纷，更加多越麻烦啦。嗯，言者有理。你有找到王庆无？无。
清楚是想讲，会叫你见过遐较喜欢的，就甲伊留在宫中，其他就互伊回乡去找归宿啊。唉，真是连你再衰也好在，去吧。皇兄啊，啊你最安心啊困啊，啊明仔载是初一，啊特别调子你啦。明仔载初一，啊那唔用再甲我讲咧，安尼我袂困啊。王大人啊，唔免假啦，迄皇兄等你足久啊吼。好，我就知影，想你一定会来，想袂到。皇兄。什么？害了！我所袂记哩，明仔载是初一，那呢？皇上伊，你明仔载，你明仔载，我叫你明仔载。皇上，是我。本应的白日是圣贤官。少爷，少爷，大少奶奶，迄老主娘甲三少奶奶拢来遐哩哦。母亲来啊！啊，你是要安怎？啊，你赶快爬起来！我就外面去。